最近常常会被问，第一次去日本旅行必去哪些地方？应该是机场或是港口。我不推荐多度，如果有什么理由需要多度的话，你也可以跟我说，我帮你报警。在日本报告违法移民的话，可以拿到最多5万日币的奖金。我想要5万，所以你要记得多度前一定要跟我说。大部分的朋友乖乖的过关后必去饭店入住啊，也蛮多人问我说推荐的饭店。我的口袋名单有一间外国人都喜欢的榻榻米的房间，1.5平，很像监狱，但是听说最近改建很漂亮。如果你去大阪西镇的话，有很多这种饭店，你也可以找找看哦。